是将会死的。我和你爸爸是在火车上认识的，那时候我们刚好去新加坡工作，后来结了婚很多年，我一直都没有怀孕，我们也试了很多种方法，但没有成功，最后我们就放弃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却怀孕了。当我怀孕的时候，非常辛苦，常常害脚有抽筋。幸好生你出来后是个健康的胖宝宝。现在我们都这么老了，也只有你这个儿子，所以你要好好孝顺爸爸妈妈了。妈，对不起。为什么忽然间说对不起？上次我和你吵架后，还离家出走。都过去了啦。还有之前，我 SPM 的成绩也……我知道了，你心情不好嘛，所以没有心情念书。妈，你都知道？为什么不知道？我是你儿。你说过，读书的时候不能谈恋爱。然后呢？可是我却瞒着你。其实妈知道，妈一直以来都知道。妈。妈，真的很对不起。